处，一念生万劫冥。风穿过时间，心在镜里被唤醒。光照亮夜里的黑，注语折射众生的脸。一颗圆心闪烁，是无边慈悲的原点。问谁在心里呼唤？问谁在风里倾听？每一次问，都让世界柔软一点。它是问法者，智慧触及的声音，它是关照者，悲智交融的心境，它是心愿者，慈悲的流穿过尘世，永不止息。普门品曾记载，佛陀说身在无尽意。一问开启悲海，让光从人心中涌起。让我们也问一次，在这世间我为何而行？无尽意，愿行无尽，慈悲如海，照亮无明。若一人的安慰，全世界都会回应。无尽意，问声无尽，愿化作风，穿越苦与沉，心若清明，便是永恒。佛说身在无尽意，欲能为众问如是意。这声闻是光也是心，是慈悲无尽的回应。诸分两半，一半丰富，一半海中。光流不止，愿永恒。无尽意，心无尽，悲如海，智如心，让光穿越所有的边境，让爱回到每个心灵。无尽意，爱无尽，心与心，成菩提因。若我能懂你的一滴泪，那就是无尽的慈音。让这份光照见所有人。